据悉，3月25号，六小龄童在微博晒出与林更新的合照，并配文“帅气的孙悟空林更新”。随后，林更新在其微博下谦虚回复：“在您猴王面前，我就是个毛头小子。”照片中，六小龄童一身红衣，林更新则身着正装，二人亲密合照，笑容灿烂。据悉，六小龄童曾在1986年央视版《西游记》中饰演美猴王孙悟空，林更新则在2017年徐克导演的《西游伏妖篇》中饰演同一角色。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